唱吧。我要是唱不好毁歌了，他会打我的。谢小九。我头发好多哦。你就是香草味道，这是让人苦恼的问题。透过你的眼就能看到银河里那挂在天上最明亮的星星。网易云没有这首歌，因为这首歌呢是腾讯独家的，所以它只有在某狗跟某音才有。哎，然后歌名是我主页上的第二个作品的那个歌，名字叫做某天某月。想法总让我捉摸不定，偏偏我对你无法抵抗着迷。我期待着某天某月你这些会包容我所有缺点。某天某月，只要有你在每一秒钟都是天，一起疯到是对酷酷酷酷。我也有，因为他也是属于腾讯那边的。为什么你跟王大毛都翻唱这首歌？是这样子的，我们一般就是要么就唱一些自己喜欢的歌，要么就唱一些当下比较可能大家都比较想听的歌，或者是比较火的歌，是这样子的。所以有时候大家同一天唱一首歌是很正常的事情。可能大家都觉得这首歌最近比较火啊，或者是想唱啊，或者是好听啊，这样子。阿拉松法令纹暴露了年龄。你说的是颈纹还是法令纹？我法令纹还好哎，这只是个痘痘，我法令纹没什么法令纹。关心我总是细节，夜空流星一颗两颗连成线，你的微笑是我的心愿。谢元起送的棒棒气球棒棒气球棒。偶像剧，你每个想法总让我捉摸不定，偏偏我对你无法抵抗着迷。我期待着某天某月你出现，会包容我所有缺点，只要有你在每一秒钟都是天，一起疯到世界终结。谢谢小伙伴。特别关心我总是很细节，夜空流星一颗两颗连成线，你的微笑是我的心愿。我哼着歌，你轻刷着和弦，喜欢和你浪费时间，每一秒打破甜蜜的上限，一起疯到世界终结。你的温柔每天每夜都特别，关心我总是很细节。你们要是就是发作品的话，你们要是发作品，然后用这首歌的话，记得就是加一个话题，名字叫某天某月哦，因为到时候的话，我会往里面看，就是你们发的作品的。万一就是有不错的呢，哦，就给你们点赞。我放的是音响吗？我放的是音乐。我放的音乐。来个9402，我看是不是你唱的。不是我唱的，我没有唱过9402哦。小姐姐在吗？不在。我不在。然后以上呢就是麦小豆的新歌，名字叫某天某月，然后大家喜欢的话可以去听一下。哦，我找到我的口红嘞。哎，我找到我的口红了，我前两天，哎不是，我今天化妆的时候在找我的口红，找到了。要不要涂点口红呢？感觉有点淡哈。人家涂口红都是，我都不带抿的。
每一秒打破甜蜜的上限。某天某月上线了吗？上了上了上了，昨天上的好像是昨天上的哈，我都忘了。昨天前天上的，前天上的，感觉很好吃的样子。你说的是什么？你说是口红好吃还是什么？我这里长了个痘痘，这里长了个痘痘，这里长了个痘痘。哎呦我去，真的没谁了。什么脸长大是错觉？不是你的错觉，你觉得是怎样就是怎样，一切以自己的感觉为准啊！噗呲噗呲，叽叽咯，啊！噗呲噗呲，叽叽咯，啊！噗呲叽叽咯，啊！你不要打岔，我刚刚本来好像在说什么来的，能不能来一首《我们都怕痛》？我没听过这首歌，那很难。我没听过的歌，让我现场唱的话，可能不是很行啊。你会创作歌曲吗？我会，但我创作的都很烂，稀巴烂，稀巴烂。39岁的老女人又看到你了。我为你翻山越岭，我为你翻山越岭，却无心。小和弦在这里乱弹啊。你看外面星，你看你听啊，求你听啊，求我的落叶。不唱了。刚刚以上就证明了一个问题，就是我不会创作，我不会创作。我用实力成功的打了自己的脸，然后证实了你的话。你在高兴啥子？啥子都没搞啊，我什么都没搞啊。来首还是会长大。我只会唱副歌，这个很好听，但是我就只会唱副歌，很遗憾，是的，很遗憾，没有。因为我的听歌量我感觉还是挺少的。叫什么来的？还是会长大。要知道你终究还。等一下，怎么放了歌？这个。耶，我怎么放了个伴奏？好吧，那我唱两句啊。知道你终究还是会从小孩慢慢长大，你不要再有不想努力的坏想法，爸爸妈妈的话你应该去体会下，因为他们也曾迷茫在青春年华，这生活很苦很累，谁都没有办法，那期想起我将他们全部记录下。我后面不会唱了，我就唱到这儿吧。我是划水的，我只会唱这一点点。山间一老人夸我会跟是你唱的吗？我有一个女版，他有个男版是那个什么来着？车厘子，二两车厘子。然后我是女版，就是可能两个风格不是很像。打 PK 吗？我的好友都不在线，而且我直播间没有什么，就是那个。你们懂吧，然后就不打吧，就给你们聊聊天唠唠嗑，然后顺便告诉你们我的新歌上线了，然后我就待一下下我就要下了，看情况吧，看情况看状态决定我直播时间。给大家唱一首邓紫棋的吧，我看一下邓紫棋的有什么歌。邓紫棋的孤独行吗？是一首非常非常有个性的说唱，行吗？可以，你们听过吗？邓紫棋的那个孤独，
倒数，孤独比较帅了，孤独比较帅，但是伴奏不好。没有听过啊，没有听过，那听一下吧。我唱，我看一下要不要唱完。四川有那么热吗？对啊，现在基本出去我都不穿外套了。又是另一个夜，雨飘的夜，在一头喧闹后的街，我望着月亮，忘了是雨还是泪水突然划过脸上，喜纳的自语我却又听不见，白天我总笑容难免，为什么眉眼我总辗转难眠，自卑和压抑到底如何分辨，说要做自己却不敢对自己睁眼，哎，原来孤独是灯光下所有人都对我佩服，当月光下却一直害怕自己退步，你别停下，有个声音催促，等着无尽的撒泡为何吹出 a nobody stay with me， 不好意思英文不好，我看着一路多少人都不同，那最后把自己也没什么不永远被什么被什么触动，皎洁的月光清洁寂寞，艰难咬着牙，再累我不流一滴泪，我有着强迫症的意志力，天赋不能浪费，我让我家里几个柜子里都放满了奖杯，这世界告诉你成功要靠自己，什么叫做成功我却不知道定义，可只能说梦想还是没有为我带来自由，原来孤独是感觉自己失败了年下的苦楚，站在高处上口对自己无助，无处哭诉，虽然我坚强但是我也偶尔无助，每当我祈祷上帝说努力了就好，但面对世界我只感觉自己瘦小， I stay lonely how are with homies， 他们不懂说的容易，但我的 homie 只有 me， 啊好难，真的很有挑战性。对自己说了多少遍 I'm a superwoman， 要逼着心里面那渴望爱的小女生，要学会成熟点，有话就说给日记本，终于发现世界再冷没有我对自己狠，我爸教我狠心能让铁柱变成针，但我一不小心能让泥足陷很深，我是不是应该换个第三人称，问问自己其实想过什么样的人生，原来孤独是想哭却又不想出目，是努力融入但你还常常感觉自己格格不入，是不想辜负了期待却又感觉舒服啊，不是知道是你知道这一刻和你一样感到孤独的无数，我发现啊这首歌的伴奏怎么没有鼓呢，这首歌的伴奏没有鼓，确实没有，就是没有唱出原唱的那种感觉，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没有原唱的感觉，可能还是柔了一点吧，对，就是刚刚我看到有个人说不是特别的那种有气势，可能还是柔了一点点，可能柔了一点，刚刚那首歌是邓紫棋的孤独，邓紫棋的孤独 PK 吧，小哥不 P 了吧，我打不过啊，那不是狩猎吗，我先看一下有没有那种可以在我们直播间唱歌的那种，哦真的还有呢，真的有，哇塞哇铁发，没有，等一下等一下，我们播一会儿，如果有人找我们连麦的话我们就连，如果没有的话就这样吧，就不想
不想去找别人打 PK，因为我们家就是不能上什么太大的分，所以就不是很想去狩猎，好吧？我想把我的这个放到我的正面。略，好吧。我想把我的这个放到我的正面，有点小乱。有点小乱。你不太像有团队样儿呢，我本来就没有团队啊。团队，我要有团队的话，我就天天拍那种好看的视频，那种用相机这样拍的，然后给你找好看的角度，然后那种，看我们就是很正常的那种拍视频的方式就看得出来了。没有团队啊，耳机用了1年，不是吧？我记得我。啊，我什么时候？我去年才用的这个耳机啊，而且苹果耳机，这是苹果耳机吧？好像是苹果耳机本来就能用很长时间，你们不知道吗？可能质量比较好，总感觉你说话嘴巴里在吃东西一样。我没有啊，我只是因为嘴巴有点歪，所以我说话有一点想让自己的嘴巴不歪那种。要是有团队就不会每次被打得这么惨啊！你说的是那种团队啊，就是那种上票的团队吗？那我没有，那我没有。耳机越用越好。四川人讲普通话很正常，没有吧？某个心跳，那首歌我唱不好。头发太长了，剪掉。不，凭什么？我好不容易留出来的，为什么要剪掉？你说让我剪，我就剪。心跳，心一跳，爱就开始煎熬。不要紧，我喜欢自然的。好的，好的。好的，好的，好的，我尽量正一点吧，虽然我的嘴有点歪，至少有亲友团吧。亲友团，我们家说实话，我铁粉挺多的，就是那种，反正就是，可能年龄小一点，但是对我很好的那种。有时候听不见自己的某个心跳，我不知道。到底是什么在我耳边环绕？我没有勇气，其实根本就想象不到。你说这不是我想要的，你都知道。我安静听你陌生的呼吸，那孤单的回忆是什么搁浅你心底？安静不言语，你有你的话题，我有我的过去，不逃避。要如何告诉你出什么问题？我没有办法处理少了想象中的熟悉，我们的一点一滴。透出不屑的痕迹，早就已经不去回忆。你不听，思路不清晰，要怪就怪我决定的不够彻底。我没有新的自己，全部都是旧的回忆。奢求你接受，其实对你来说也不容易。没有关系，我懂你要的其实只是真心，所以我给你的同样只是仅此而已。枯萎是一个借口，一个理由，一个敷衍的结果。感情是一个伤口，一句诉说，看透的不只是我。每个想你的时刻，那天此刻，你对我说过爱我。到底在想些什么，做着什么，才能够忘记你呢？
气球。手握老干妈，这么甜的歌你让我手握老干妈？哦，不甜，这么伤感的歌，那应该喝点，也不应该握着 AD 钙吧。我想知道清空在哪部分换气，清空在哪部分换气？你听啊，你听他在哪里换气，他就在哪里换气、啊。你不听你怎么知道吧？你听啊，这没事，他又就是唱歌肯定有气口的嘛。不会是一个借口，一个理由，一个敷衍的结果。感情是一个伤口，一句诉说，看透的不只是我。每个想你的时刻，那天此刻，你对我说过爱我，到底该相信什么？做着什么才能够忘记你呢？这首歌副歌很高啊，这首歌副歌很高啊，谢谢啊，就是副歌有点高，然后我容易破音，看你怎么处理不好就容易破音，我一唱就感觉要憋死。不止你有这种感觉，我也有这种感觉好吗？我们一直唱自己的清空，我都感觉我好像没有气息了，就是真的。我给你看看，我给你唱唱。不是，我唱清空也是这样子的，不只是你，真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气口呢，就是你要分配好，你要分配好，就是让它换的又自然，但是就是又保证就是要换对，又自然又好，又能就是唱完那一句叫什么来着？哦，清空哈、啊。我来给你简单的做个小示范吧，也不知道能不能示范对。哼，我看看啊。哦，不行，这个还放不了呢。等一下，这个，听谷歌放。进攻班的，先升两个调。是两调啊，不然的话我可能唱不好。是我爱的太蠢，太过天真，才会把你的寂寞当作契合的灵魂。也是我自作自受，竟然那么认真相信你。多幸福的，在爱的世界，你好像还没弄懂。所以在花花世界，应该把这心清空。游走于谎言之中，构建起来的朦胧，却像是美的不可方物，还略带风度。等眼神开始放逐，冷漠的心无辜，言不由衷在乎，伤我体无完肤，选择放下全部，走不出的迷雾。对不起，是我作茧自缚，是我爱的太蠢，太过天真，才会把你的寂寞当作契合的灵魂。也是我自作自受，竟然那么认真相信你。多幸福的吻，因为我也不知道在哪儿换，你就听吧，这样子Yo、不知道你是喜欢晴天还是喜欢雨天，不记得你的口味，你的爱好，约会时间，刚刚才想起好像有事不能和你见面。 Oh baby， 这次我很抱歉，是我爱的太蠢，太过天真，才会把你的寂寞当作契合的灵魂。也是我自作自受，竟然那么认真相信你。多幸福，是不明白，想对你不理睬，你的爱却像是几十人的妖怪，游走于人心若冬季的世界，却还傻傻等待着花开。我很卡吗？我是不是很卡？不可能哦，不可能卡吧？我想问一下，我卡不卡，朋友们，我卡不卡？我就不唱完了，反正后面都是一样一样的，后面一样一样的，我卡吗？不卡，
无缝连接是因为你必须要舍掉，就是你马上这一句要唱完之后，你要舍掉后面两个字，因为这首歌录的时候它就是接得很紧，不能说很紧，直接就是叠掉了后面两个字，不卡是吧？那可能是你们网络有点点问题，谢维拉。多幸福的我只是不明白，我多幸福的我只是不明白，就是你肯定要不管怎么样你要舍一个字的，但要做好提前换气的准备哦。只是不明白，想对你不理睬，你的爱却像是其实人的妖怪，游走于人心若冬季的世界，却还傻傻等待着花，是我爱的太蠢太过天真，才会把你的寂寞当作契合的灵魂，也是我自作自受竟然那么认真相信你，多幸福的吻。就是这样子的，大概就是这样子的。老天怎么生了你这么小天使？不，是我妈生的，不是老天生的，是我妈生的。这歌的风格这样的，什么样的嗓音就唱出什么样的风格。谢谢哭哭，谢谢。应该是平台问题吧，我觉得应该是，因为 我反正直播间没有很多人走的话，那肯定不是我直播间的问题。哇哦，其实在我直播间学不到什么唱歌有用的东西，但是很多就是我的粉丝可能会觉得我声音好听，会有一点点靠我这边声音啊，但是我觉得没有必要，我就是想跟大家讲，就是声音这个东西，我觉得每个人都是特色，不用刻意就是会一定要像我这样声音那么细才好听，就是也有烟嗓好听的，什么各种各样的好听的，对吧？我们的爱过了就不再回来。露个全脸吧，我现在不是全脸是吗？我现在是属于什么脸？看，把我刘海一分开，就是以前的我了。你刘海一分开，然后感觉就是以前的中分，对不对？中分。没带点本事，敢跟我说分分头？我看美颜了，小的我想点个歌，可是我不想一直唱歌。这样吧，大家去平台，你们就是平时用的音乐平台上面去搜一下某天某月这首歌吧。搜完了之后呢，你们去听一下这首歌。听完之后呢，我给你们唱一个别的，然后唱完我看看我是不是才播半个小时。可能快半个小时，可能差不多半个小时了。好像男的是我又长了有一点点中性，但老被大家说我可爱的没办法了。你就是每个人的可能角度看的都不一样吧，刘海可能就是稍微温柔一点。记得进来的朋友在我直播间点一下赞哦，点赞到50万的话还是一样的，给大家唱一个80%的人想听的一首歌，对，80%的人想听的一首歌，但是赞要到50万哦，就是谢谢大家了。先看你眼睛好红，你看错了，不红。什么呀，都能不能回到以前的嗓音，我能不能回到以前的嗓音，这个声音这个东西我是没有办法，这个怎么控制啊，这个只能说你有时候装一些可爱啊。不行，太，我要是装可爱的话就有点做作了。有点柔啊，我看美颜
开着低而已，照片都是骗人的。不喜欢这个声音啊，哦，没有办法，这个就没有办法了，因为不喜欢我这种声音的人太多了，因为他们都觉得是作的。这么说，我作了太久了。变回原来的声音，你想让我变回什么样的声音呢？你给我打个比方呗。谢谢酷酷。说你想说的，做你想做的，别怕失败，因为有我。想做的，但因为你有我。你要是一本正经说话什么样子？我一本正经说话就是这样子啊！我要，你们到底是想看什么样子？你们到底是想看什么样子？我可以满足你们想看的样子，好吧？说你们想看什么样子，我就可以给你们成全，满足你们想看的样子，好吧？谢谢，好像动漫的声音，动漫的声音，道士哥哥，这个才是动漫的声音，我这个不是动漫的声音啊，动漫的声音不是我这样，动漫的声音是这样的，这样也不行，这样也不是动漫的声音，这只能说是现实中有点卖萌的那种声音啊。对了，我看一下还有啥子可以放。去洗个脸再过来，不要。我要听下山正太音。小鬼脸上羞答答，人生太复杂。狄大人，下个月的工资评定，请对我温柔点儿。等一下，我拉黑一个人了。有病一样，刚刚那个人啊，我不知道唱什么。御姐英啊，怎么突然怎么研究起声音来了？不不不不不不不，这个就断在这儿吧，不要这个声音，这个什么了？谢谢。那个在直播间说什么乌鸡哥的，我等会儿那个啥，我一个个的点名踢出去啊，你自己模仿吧，我不模仿。我刚刚一个踢出去一个了。我嘴角痘痘是一年四季都不可能好的，它是每个月都要固定长的，而且一长都是起码半个月，就是要长很久，好热呀，我刘海要开始存一根根的了。冯宝宝不行啊，冯宝宝那个声音我掌控不了，翻了半天没有什么可以放的歌。乌鸡哥的梗是一个，是我记得我看刷了一个视频，然后这是一个女主播，然后说什么那个榜一省了一个月的生活费当了榜一，然后那个女的叫了一声乌鸡哥。声控这个是。就是没有什么专门去学，就是自己领悟。老板还没解放，咱俩一块儿。
感觉直播间说的话都一模一样，一直都是重复的。抬头看看时间 ，Oh my god， 怎么还有五分钟才到点？虽然脸一比不大，但胃口一点不差。但晚饭还要不要来桶珍珠奶茶？麻烦你要珍珠奶茶。心里的倒数还没想好吃什么，正在纠结的时候，赶饭时刻。点赞这么久还没上去，太难了。我就想听潘玮柏的，我们都有点怕痛。是这样子的。先非常感谢你的点赞，就是就是你说的这首歌我可能不是很会，就是可能没听过，还是非常感谢你的点赞。谢谢大家点赞啊，就是点赞到50万的时候才唱80%想听的那首歌。想想到我的反叛，决心把干饭之魂三二一枪。好墨迹快点唱，你也好墨迹，你快点出去吧。饭时间，第一个冲向饭。我唱是我的事儿啊，我想唱我就唱喽。我除了出门比较磨叽，干其他事儿的时候啊是挺磨叽的。不是人干饱了才有精神，但是就是我想。老妹儿还没解放，再来一炮。干饭人，干饭完，干饭吃饭得用盘，抽刀子。妲己的声音。轻轻轻，吩咐妲己，主人。肥水汗流，唯有干饭进前程。干饭人，冲啊！我看要唱什么歌，我在这里翻了半天，我都没有找到我要唱的歌。我得去全民看看有什么可以唱的歌了。去打 PK 吧！不想打 PK， 不想打 PK 哟。今天点赞明显慢啊，对呀、啊，今天点赞慢一点，所以那没有关系，我们就耐心一点吧。到50万赞的话，我是必定会给大家唱的。说话算话。教我声控吧，哎、啊，你要去专门的那种教声控的那种直播间，我这个直播间没办法教声控，因为我本身就不专业啊，我不专业啊，我没有办法给你们教这个声控什么的。某天某月，某天某月是我的新歌，大家记得去听一下哦，去听一下哦。我再找找有什么歌可以唱的哈。还抽一个字，荷塘月色，红花镇我唱不好，谢浅白。唱素颜吧，素颜的话我可能弹唱好听一点吧，因为素颜那个，我试试啊，素颜我弹一半吧，我先找个谱子，素颜的谱子，手都点抽了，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还差。20万赞好像，还差20万赞。月亮之上，素颜，是不是很想唱素颜呢？不是特别想唱。看一下啊 ，FEMDMC。拜托。
手有多纯洁，不画半熟的眼线，不用抹匀粉底液，暴雨天照光前偷笑别人花了脸，如果再看你一眼是否还会有感觉，最真实的喜怒爱的全都埋葬在昨天。可能调气高了，有点高，有点高，是我卡了吗？我直播间真的不是很卡，真的不卡。唱麦小豆的真的，还有十万赞，说吧，你们可以提前先说，你们边点赞边说你们想听什么了。边除了清空吧，因为清空我刚刚已经唱过了，清空我已经唱过了，啊。我的点赞不显示了，为什么？为什么你的点赞不显示了？我记得你是不是有一首双子座？所以是的。我的标亮不了，是不是因为我直播间你们点的太多的赞，然后就不能了，就不能点了？们想听啥子？你在川音几班？我见过你。川音？我没有去川音啊，没有去川音哦。仍然的飞机没有听过。双子座要 VIP 的。Sorry， 这个不是我能决定的啦。想听啥子嘛？然后直播间还差四万赞呢，四万赞，我到现在我不知道唱什么。我起码就是要唱，起码是超过一半的，我觉得才对得起你在我直播间点赞点到五十万吧，对吧？听话，你先看诸足风景，心耳双破点就算了，破点天天唱。好像有五十万了吗？四十九万了，好难啊，感觉唱跳首歌唱好难啊。唱阿刁吗？下山其实没有什么好唱的，就是因为就是要听的话，就我觉得可以听那些我没有怎么唱过的歌。新歌已经发了，名字叫某天某月，某天某月。已经到五十万赞了，谢谢大家。伯虎说小道童阿刁。哇，你们扣的歌名好多啊，好多样啊，就是不统一的那种感觉，然后导致我现在有点懵了。马尼琴歌我只能唱4-5句，我唱不了。首先的蔷薇就得合唱了，好难哦。周好川辛苦大家了。谢谢。唱啊、哦，好纠结，哦，好纠结，好纠结。阿刁跟。一个，或者去年夏天也可以。虽然去年夏天我也经常唱，就是去年夏天跟起风了跟阿刁，你们选一个吧。去年夏天，
阿刁起风了，选一个。起风吗？就有点低。阿刁起风了，那就起风了吧。我会尽量唱好的，但可能会破音哦，我不保证。然后前面音有点低，我可能低不下去哦。
有点垮了哈，有点垮了。不知道为什么，就是突然一想笑，我就全都憋不住了。我只要笑，我就会稳不住，我就会唱的稀巴烂。唱个阿刁吗？阿刁其实没有多少人可能会喜欢听我唱这个吧。唱的一般般。一般般呐、想念我的脸。可惜你捏不到，可惜你捏不到。想听宿敌可以吗？这首歌不算我很擅长哎，我不是很正常哎。我试试啊。我唱前面吗？阿刁的前面，其实我觉得你们可能比较想听我唱后面，是吗？呀咿呀咿哟，这首歌还是很有难度的，但没有站立的花有难度。阿刁住在西藏的某个地方，秃鹫一样栖息在山顶上。阿刁大昭寺门前铺满阳光，打一壶天茶，我们聊着过往。真的好挡眼睛啊。阿刁你总把自己打扮得像男孩子一样，可比格桑还顽强。何时下山记得带上卓玛刀，灰色帽檐下凹陷的脸颊，你很少说话，简单的回答，明天在哪里，谁会在意你，继续倒在路上。手放逐困惑，自由就像风一样吹过，坎坷不平的路途，慢慢的脚步婆娑，慢慢的足迹斑驳，或者你一丝痕迹都不留在这里，可我还是不会因为痛就放希望，受过的伤长成疤，开出无比美丽的花，受过的伤长成疤，开出无比美丽的花。阿刁，明天是否能迟钝爆发？你已习惯，孤独是一种信仰。这世界的人啊，没必要在乎真相。命运多舛，痴迷淡然，挥别了青春，数不尽的车站，该平凡却不甘，平凡的溃败。你是阿刁，你是最
你是一棵树，你永远都不会哭。啊，我每次唱完这首歌的时候，我就有点普通话分不清楚，我就唱成了。明明是种子，我唱成了种子，啊！我怎么会发生这种？我经常出现这种情况，为什么呢？唱这首歌真的好难呀！我刚刚没有稳住，有点飘那个高音，嗓子不要了吗？其实还好，就是刚刚嗓子有点没稳住，有点飘，可能是气息没有搞对。哦，再加上我声音有点哑嘛，感觉怪怪的，反正就是唱的不是很好。献丑了，献丑了，献丑了！谢谢你们，刚刚谁送了几个高把气球来着？谢谢。啊，不行了，人老了，嗓子也不行了。打 PK， 谢谢 AD Guy 送的央法，送央法。我不是顶尖的，我真的很容易破音，我一旦位置没有搞对的话就很容易破音，然后声音有点飘。刚刚你今天分手了，给你唱分手快乐。分手快乐，祝你快乐，你可以找到更好的，不想过冬厌倦沉重，就飞去热带的岛屿游泳。好热啊，我一唱完我感觉我整个身体都在出汗了，很热啊。我的赞好像到现在已经到不了100万了，现在好难哦。朱砂痣我唱高音的表情是特别狰狞的，因为我控制不了我的表情。天堂的魔鬼。No， 爱之光。我不是职业病，就是单纯的控制不了，我的表情管理太差了。我的好友里面说死法，我没有可以感觉合适打 PK 打合适的那种，就是哦，太阳节在，等一下找太阳节打 PK 吧，我就更感觉跟他好像好打一点。哦，搞半天那个 AD 干，你居然还没有关注我，我刚看到你才关注我。哦天哪，哦，真的太糟糕，我以为已经关注我了。错位时空不会唱啊，我唱不好啊，我太难了。坏女孩，也许成长就赢。我今天把手剪了，能唱一首玛丽情歌吗？你今天把手剪了，唱玛丽情歌也是有什么关联吗？是。有什么关联吗？写了好多事都是关于你，没有听过这首歌啊，像不像？那表情。We were both young when I first saw you. I closed my eyes and a flashback starts standing there on a balcony in summer air.See the lights, see the party, the bargains. See you make it with golden cut and say hello. Little did I know. As you roll me, you roll seven pebbles. My daddy stays there away from Juliet. I was crying on the staircase, begging you please don't goI'll be your princess, I'll be
多唱的歌都喜欢，因为我喜欢麦小冬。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谢谢你。假唱好听，我没有假唱啊，刚刚是真唱啊，你没发现我单词都唱错了吗？什么 left to do is wrong, left do is wrong, 我就没有唱错呀，没有假唱哦，是真唱啊。你玩过端游的飞车吗？我以前本来就是玩啊，但是我玩的不好。我说实话，我今天我不装了，我就是跟所有人坦白，我玩游戏就是玩的菜，我不管什么游戏，我玩的都很菜，任何游戏都很菜，除非是，好吧，没有除非，就是任何游戏都很菜，任何，就目前为止没有我玩的特别好的游戏，可能比如说王者荣耀吧，那我也只有安琪拉玩的是最好的，其他人就不行。我是一个很专一的人，就我一旦玩安琪拉，我就一辈子玩安琪拉，我就不会换别的英雄了。安琪拉就是我的一辈子 ，only one。小豆说日语像日本人啊，不说英语有点像日本口音，没有吧？怎么可能啊？我又没有学过，我又没在日本待过，我怎么会有日本口音啊？不可能啊！菜就菜，还说自己专一，没有，我只是说实话。同桌游戏你很厉害啊，那个好像还可以哦。对，拼手速的话，这种还可以，这种还可以，手速还可以。日本人不会说英语，他们会的。其实，每他们各国的人说就是说英语都有一个不同的感觉，就是特别有他们那边的方言，就说起来很搞笑。以前了解了一点点，单身二十年。我看看还有什么歌。哎呀哎呀，我唱个哎呀哎呀吧。其实哎呀哎呀的 DJ 版挺好听的。国服带你不用了，我现在已经是那个已经是那个王者二十十九星了，不用了。到一百万赞的时候，我可能到不了了吧，软了，就这样吧。把爱留在身边，窗外有个蓝蓝的天，落叶那一瞬间，记得多穿一件。一天过了一天，我的日记却病恹恹，我们隔得太远太远。多喜欢你从来不会说，多在乎你到底懂不懂，你有没有对我一点点心动、哦、爱我的话给我回答，我的爱呀爱呀没时差，等待是我为你付出的代价、哦、爱我的话要回答，我知道你的你句话，走太远你，走太远你的回答，听不见。一天过了一天，我的日记却病恹恹，我们隔得太远太远。多喜欢你从来不会说，多在乎你到底懂不懂，你有没有对我一点点心动、哦、爱我的话给我回答，我的爱呀爱呀没时差，等待是我为你付出的代价、哦、爱我的话要回答，我只等你等你一句话，走太远你，走太远你的回答，听不见。啊，好热，好热，好热！啊啊！唱这种高的歌，我都觉得好累啊，好热啊！谢
爱我的话给我回答，我的爱也爱也没时差，等待是我为你付出的代价。哦，爱我的话要回答，我知道你等你一句话，走太远你走太远你的回答听不见，也不知道最后是怎么唱的。休息一下，好热啊！啊，热死爷了，热到我了！啊，那一首是2437吗？是920吗？太好听，出了翻唱吧。 No， 我感觉没有原唱唱的好听啊，没有啊。他是吗？只要你在，我会破音的，看吧。只要你在，他站在地球的另一边看月亮，他躺在巴黎的海滩上晒太阳，这是我跨过大海越过山脉，却也只能向往。为啥没电了啊？搞半天我没有充电啊，我去。好了，我要下了，朋友们，热死我了。热死我了，谢谢大家在我直播间给我点赞哈。不休息了，我直接下了。啊，播了一个小时了，两个小时了，一个小时吧可能。下了吗？是的呀，都已经很长时间了。隔壁。我不想笑，我好想笑啊。我本来想跟太阳姐打一个 PK 的，可是太阳姐呢她在忙。她在跟别人打 PK， 就休息一下。休息一下，13好耿直啊，直接就拜拜。哇哦，王大毛出现了，我看到他了。谢谢。再上最后一首歌啊，不管唱至少多少首，反正你们都听不够。泄露跟不进，我觉得送小星星的一定是在亲自己兜里面的快，不是抖币，哈哈，不好意思，一定是在亲自己兜里的抖币。好感动哦，零碎都亲给我了。城市里的微信也站着开始爆发的瞬间，整个城市里的微信也那几人这么露气的笑脸，空旺的眼泪慢慢布满了侧脸。好高啊，抢到的礼物，好，是你们抢到的是吗？送稿。哦，太阳节过来了，刚好说想找你嘞。我刚好说想找你呢，找你找完之后我都要下了嘞。哦，我刚刚在连麦啊，然后他们跟我说你找我。啊，哦，你是 PK 完了吗？还是？对啊，刚刚结束。你没 PK 就连麦唱歌，我们可以玩一把。你说怎么玩？输了的话，这样吧，我输了的话，我做20个俯卧撑；你输了的话，你就做20个深蹲。好，划算。怎样？可
可以吧？好，好啊，我别买了哦。好，嗯，别买了，别买了。嗯，这个站在世界真的好难唱哦，我到现在都没有，就都没有。都没有，就是，没有研究透这个歌到底怎么唱，因为它副歌好高。站着开始爆发的瞬间，整个城市里头无一幸免。站着开始爆发的瞬间，好高啊、哦！这里更高，哇，他的音真的绝了。面面，咦，好高啊，好高吧？这歌的名字叫《战争世界》，哦耶，好帅啊！哇，真的好帅啊！这个咚咚咚咚咚，这个那个，这个好帅啊！咚咚咚，这样。太帅了，太帅了，太帅了！你看到后面，你听到了吗？啊哈哈哈哈！那个音，哇哦，太棒！这原唱不是姚贝娜吗？不行，我改天一定要研究好这歌，一定要把它唱，一定要拿到，就是。拿捏好这首歌，太棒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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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原唱是英文，这歌曲很大的，对啊，对啊，对啊！我想拿捏好这首歌，我不知道，我尽量吧。等我拿捏好了，我再给你们唱。Love Story 也不错，因为 Love Story 我只学了一半，后面我就没学了。原唱是 YY 的一个主播，嗯，不是吧？我怎么记得不是啊？走了，拜拜。好的，拜拜。要输了吗？没有啊，这不还有一分多钟吗？不会输的吧？不会输的吧？你不拉票吗？我怎么拉呢？就是大家。开心上就上哦，不开心就不上哦。喜欢就点个赞咯，不喜欢就点个关注咯。啊，听一下这个吧，听一下这个吧。有个你在领我思想变得大过，有个你在领我思想变得大过。有个你在令我思想变得大过，当初我有这行为对你犯下大错，你花了我信任用钱买我的身边，你慢慢心淡觉得我的感情没认真，要知道男女是天生的小朋友，小朋友有点点的也变感受，谢起我那点点调教，经历的多反而点点熬着跳槽，抱着海的海东，好，真的输了，好吧。笑死我了！我打 PK， 上麦了，不要刷，听到没有？先那个，今天破例一下，不刷礼物，今天。来，所有人都不要给我刷礼物，今天的好不好？行不行？还有相遇也是啊。今天老街不收礼物。你要唱歌吗？照打不过，就是喜欢没有办法。来吧。啊，你要唱歌吗？
可以啊，等你做完我们再唱呗，先听你唱。你边走边唱也可以啊，我边走你边唱也可以 啊。行，那你们要听什么？你要听什么？我想听《春娇与志明》。啊，好，可以可以可以，《春娇与志明》啊。哎呦，我的耳机！小心。哎呀，呢首歌送俾每一位中意广东话嘅朋友。大家可以请小刀点点关注啊，小刀点点关注啊。有个女仔令我思想变得大个，当初我幼稚行为对你犯下大错。你话我唔识谂，用钱买冇用食品。你慢慢深谙，觉得我对感情唔认真。要知道男人系天生嘅小朋友，小朋友弱点会忽略另一半感受。要改正好简单，我只系欠调教。经历得多反而可以令到爱意浓厚。致命嘅世界永远好动带着可爱，佢冇时间迷惘，爱情错过却唔可。再从开始走到结尾，那个不会变。但春娇想要哪个理由有谁可以欠助，但 UFO 总有变数，最普通的距离世上遍布，爱慢春天散发每个季节的消耗，看着花瓣跌落过程撑得过衰老。从手出发迈向更渴望未来，以往这少年懂爱吗？仿佛不够。成长会进化吗？也信念自由，我爱这少年方是吗？这花开吗？好，我今天要听你唱《清空》。你不听我唱过吗？是唱过，但是你唱的太好听了，我还要听一遍。或者淋雨一起走也行。那我唱清空吧。好，你唱清空。清空也是他唱的，你们一定要关注一下小多啊，非常的实力派。你在成都吗？你现在在成都吗？是的，一直在。我可能过几天要去成都啊。哦，真的啊？去户外啊？啊，直播吗？啊，直播。是我爱的太纯，太过天真，才会把你的寂寞当作契合的灵魂。也是我自作自受，竟然那么认真相信你。多幸福的，在爱的世界，你好像还没弄懂，所以在花花世界应该把真心清空。游走于谎言之中，构建起来的朦胧，却像是美的不可方物，还略带风度。等眼神开始放逐，冷漠略显无辜，言不由衷在乎伤我体无完肤，选择放下全部，走不出的迷糊。对不起，是我作茧自缚，是我爱的太纯，太过天真，才会把你的寂寞当作契合的灵魂。也是我自作自受，竟然那么认真相信你。多幸福的吻，还唱到这里。好听好听好听。其实我唱这首歌真的唱不好，因为它太低了，是吧？可低了。你像那个淋雨一直走也很好听，你要是空，你要是等一下下播了，你再来一段吧。我天天都在唱淋雨一直走，太好听了。你就唱一段嘛，你再唱一段。好吧。再来一段，太好听了。你们一定要关注一下小豆啊，我跟小豆认识三年了吧？至少三年了，至少三年了。对，他是一个非常实力派，你们一定要点点关注啊。谢谢，给太阳姐点一下关注。谢谢，我是颜值主播。人都应该有梦，有梦就别怕痛，有雷声在吼不停，雨泼进眼里看不清，是急速狂飙借我一生的秘密。我确定我想去哪里，往天堂要跳过地狱，也不恐惧不逃避。这不是脾气，是所谓志气与勇气。你能推我下悬崖，
我就唱到这里啊，我就唱到这里啊，献丑了。好听好听好听，献丑啦。不过我能听出来你的声音是不是今天，你是不是喉咙有点不太舒服还是？对，有点哑，有点累了，唱很久了啊、嗯，但是还是很好听，太棒了，一点都没有影响啊。其实我们唱歌的人才能看出来，还是很好听，还是很好听。到时候我去成都，如果有空的话，我们可以一起互动一下。好的，啊，好的，行，要得要得要得。啊，我走了我，啊，走了我走 拜拜我走了，拜拜。OK， 饮多啲水哈，拜拜。Oh no， 拜拜。嗯，拜拜。不会不会，我下了还，我下了，累死我了，累死我了，累死我了，也累了，我要走了，哇，好累啊！好了，今天的直播就到此结束，好 ，see you next time， 拜拜。今天好白呀。今天看我奇怪吗？今天看我自己好怪异啊。谢谢谢谢云淡。欢迎乐乐。